在11年前曾经喧腾一时的台中丰原 KTV 枪击案，嫌犯郑信泽被指控涉嫌杀害警察，判处死刑定谳。不过，他的律师团认为，整起案件疑点重重，警方还涉嫌隐匿证据，有可能是一起冤案。2002年，嫌犯郑信泽被指控枪杀原警，判处死刑定谳。不过，律师团质疑，整起案件没有现场搜证影片，只单凭被告被逼供的自白就定罪。尤其律师团在卷宗内发现一张照片，有看见警察在案发现场拿着摄影机，但警察依旧否认有录影。用这种理由说啊，这个因为现场的人手不足，所以呢，怕阻挡到拍照人，以至于说当时下命令说这个人不要再录影了。这样的讲法令人匪夷所思。不过，律师团拿出警方侦讯的录影片段，要揭露警方的谎言。现场进去监视组采证，全部都可以录影啊，所以你根本变不掉。画面中，警方明明对郑信泽说有监视录影带，但事后却否认。律师团痛批，警方根本是刻意隐匿证据，阻挡现场重建的机会。有立委则表示，如果警方真的没有做到搜证录影，那就是失职，应该受到惩处。这么重大的一个枪击案件，也有死伤死人。那为什么你没有录影？那这个是不是应该有人负责？应该财政所有的这些财政呢都没有做到的这些的相关人员，是不是应该予以惩处？由于郑信泽提的两次非常上诉已经被驳回，随时都有面临枪决的可能。律师团要求警方立即拿出影带，以便还原真相，避免冤案再度发生，并请求监察院调查警方是否真有隐匿证据。九三一零七台报道。